相信我的执着，我相信我的选择，到了离开的时候，断了所谓自由，当我一个人出走，断了要为什么 ？Yeah， 我回来了。巅峰的路线，我的担心的，所有的阻碍都越过。That's my why we are here. Everybody, come follow me. I'm TAO.QQ 音乐，听我想听的歌。大家好，我是黄子韬，聆听我的音乐故事，就在乐见大牌。这是我一直以来对我自己我给我自己的一个目标，一个梦想，因为我一直很想有属于我自己的音乐，EDM、Hip Hop、R&B。比较适合我自己的一些风格，然后也是我比较擅长的一些东西。因为我的名字后面是那个涛嘛，所以那个 T 点一点，我就是主要是用一下我的那个名字，然后这一个名字里面就是包含了我自己个人和音乐和一些事情可能结合在一起的一个点嘛。其实这首歌大家听到现在的这个版本跟我们当时做的第一个版本完全是不一样，而且第一个版本是没有任何没有任何人声的。有一段时间我们就是找那首歌副歌，就是那个 Wait a minute hold， 就那个地方特别难找。然后当时有一个美国一个制作家，他帮我发了一个 demo， 然后那个 Wait a minute hold 就是整段给我发了一整段的 rap， 然后我只听进去了那个 Wait a minute hold。比如说这句话我们就用它做副歌，其他后面的 rap 到时候我们再重新改。然后大家听到那首歌现在 Wait a minute hold up that's my team 那地方就这么出来了，然后前面是rap 我自己写的。我会让自己证明的，时间回到了中间，又回到了有点瞬间。 But I am who I am， You hate me hate me hate me cause everything I am， Don't you love me love me love me cause everything I am。 那个游乐场的时候就特别大的游乐场，就特别恐怖的一个游乐场。然后那个时候当时买的不是 VIP 吗，当时买 VIP 的话就是你坐在那个上面，你坐一次完了你可以不下来，但是可能在美国人眼里就觉得不大好。然后我当时就坐完了以后，我就默默地跑到最后那一排，然后把第一个位置让给那个排队的人。挺逗的，因为我身边和我一起的工作人员特别多，平常就跟朋友一样生活，然后每天一起吃饭，然后一起做音乐，讨论很多东西。晚上可能结束工作了以后，在家里面吃点东西啊，喝点饮料什么的，聊聊天。大家听到的 M 点 O 点 M， T 点 A 点 O， Yesterday， 现在已经发的这四首歌都是在美国做的。舞蹈没有，舞蹈我第一我不会自己编舞，他可能就是说。给我编完舞以后，我会跟他说这个动作可能不大适合我，然后我的老师他会根据我，然后去把这个动作换成一个适合我自己的风格，然后我自己找。我一般都是别人给了我一个成品的舞蹈以后，我再去跟别人说我的意见，然后再去努力练习就行。但我自己对编舞这方面其实还是比较弱，全是我自己的经历。在一个夜晚，因为一个人的夜晚就在夜晚，心灵是最脆弱，然后也是感情最丰富的时候。那其实之前就是跟我妈妈有一些矛盾，但是我一直没有去跟我妈妈说。但我自己在想的同时，我就觉得，回想的那一刻，你可能想到的不只是那一个点，就可能从你刚到美国，或者是美国之前，在美国这些天，妈妈对你的所有的关心，就是像我写那个歌词一样，全都被我的烦躁给替代。然后有一天我跟我妈妈去拍摄，然后我说妈你别跟着我，你回去吧，反正你
你在这儿那么累，就其实就是不想让我妈待在那儿，找了各种借口想让我妈妈走。然后有一段 rap 就是写的，那个故事其实，嗯，然后其实我写的歌词都是虽然没有那种特别很深的寓意的那种单词，没有那么华丽的单词，但确实写的都是我真心想要说的一些东西。不想象你离开我的时候，没有你在本地放假都不算话。我会牵住你的手，妈妈，永远牵住你的手，妈妈。很多，像小时候我们大家都会听周杰伦老师、王力宏老师。那我之前从来没有想过要退团，但自从那个在韩国上完那个偶像运动会，我腿真的是受伤了以后。可能发生了一连串吧，就是从来自己可能没有想到，我在这个地方我竟然会这样发生这样的事情，发生在我自己身上。然后很多事情就是我没法对，就没法公开说的一些东西，只有我自己知道。就是自己真的是，实在是有点忍不住了，才现在压力和你疼痛到你到一定程度的时候，你可以发疯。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当时要离开那儿的原因。现在可以跳舞，可以，但不能很剧烈的运动。那其实跳舞也一直在练，那我可能每天会抽出30分钟的时间练习我的腿部肌肉，那特别烦，我特别不想去做这个，但你每天还要做。但是怕的其实就是因为我特别喜欢武术，然后而且我喜欢action movie。但我不知道以后会不会在拍摄那种电影的时候，我的脚可能会再次复发什么，这种情况都是不可预知的。因为太年轻太冲动了，犯下的错误也有，但是误会的事情也有，还断章取义的事情也有，是我已经把我想要说的说出去了，外人信还是不信那是他们的选择，我走我自己的路，我不管别人说话，我做我的音乐，我每天开心。在北京，我除了回家和来公司的地方，其他都不知道。然后我每天就是在家，在录音室待的时间很多。可能如果来录音室的话，我一般都是和我的 producer 做音乐，做到凌晨5、6点才回去。那首歌当你做成的，就做出来那瞬间，真的是很开心很开心，因为你又多了一个自己的作品，多了一个自己的心声，可以去分享给大家。那就真的是觉得。很感谢，真的非常感谢你，在我最狼狈的时候，你都在我身边陪着我，然后就从来没有离开过，这是我最感动的地方。所以我一直在用我的努力，我的音乐，再回报给大家，给我行动证明一切。我的错误和以后，会把自己变得更完美。最主要的事情对我来说是真的是想先把音乐做好。如果以后有机会的话会去考虑，都是跟音乐有关系，特别好玩的那个，就包括周一见 CCTV1 的那个挑战不可能央视，然后还是真心英雄，然后还有中国新生代，然后歌手是谁都特别好。小朋友，你是否有很多问号？为什么别人在那看漫画，我却在学画画，对着钢琴说话？
节目都能让我学到一些新的东西，让我认识一些到我以前从来没有见过的东西，有希望啊。但是我不知道他们会不会喜欢我的这种音乐的风格，因为毕竟是一种新的东西，可能我自己可以接受很快，但是我不知道前辈们会不会喜欢我的作品。如果他们喜欢的话，我真的很想和他们一起合作。也许在合作的过程当中，可能又会碰出新的火花，又是一种新的感觉的音乐也会做出来。但其实就是一个出道之前，因为我7月23号发的专辑，那其实就是代表我的一个新的一个出道。他这次演唱会因为做的不大，是因为真的是时间问题，在短短的几个月的时间做了太多的东西，那演唱会也真的是。然后就这次演唱会，其实它不能说是一场演唱会，也算是我的一个 showcase， 所以是就是为了跟粉丝展现给粉丝的一个我的一个出道以后一个新的一个面貌。在我的演唱会的那天会有一首 MV 公开，在演唱会上公开一个比较长的一个电影版的 MV， 6分钟到8分钟。我觉得这些东西现在承担比以后承担会更好一些。你现在承担了这一切，你现在拥有的这些经历，可能你的未来会更好。所以我觉得承担也没什么。我在我心燃起来，我爱的女孩来不及表白，把你抢回来。